张小白跟在后面回来了。张小白，你这么晚把我弄回来，你是不是不敢一个人在这里睡？这里好吓人啊！要不要我陪你再过去看一下？我才不过去，我在那儿住了这么多天了，我都不知道那里还有一个坑。打扫卫生，我还说把那个垫子搞到那个炕上去嘛。我去，那垫子一搞开，里面有一个地窖，太吓人了。这有什么吓人的？就一个地窖，人家放那个菜的。哦，我哪知道他放的啥呀？那东西不敢开。你没开来看吗？没有，不敢。今天他们都告诉我张小白被那个地窖给吓到了，我想笑死了。正好我今天没有在，你看他下了播以后，他直接就过去找我了。现在我们2个人怼回来了，他又不敢去。别去，晚上别去。晚上不去，那明天去。刚刚强哥过来了，强哥都不敢去。啊？他说晚上不能开，是白天开，明天白天去开吧。那明天白天去开。你今天就睡在这里，你怕吗？当时我那个心跳，我觉得我自认为胆子很大的人，遇到那种情况还是挺那啥的。胆子太小了。我想明天我去买一串那个炮，我一开盖之后直接给它丢进去，不让它散那个气儿。至于吗？反正崩一下嘛。那今天晚上就睡在这里啦。你会怕吗？有你在。胆小鬼，这个张小白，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你不是说要白天去看吗？现在又晚上了吧？强哥在这里等你好久了。4点半就开2小时了。走吧，来，我还是下班了。晚上一会儿见。说都不会话了。主要是我跟张小白在这里，张小白不敢来。你都不进，我进来。慢点儿，悠着点，强哥。牛逼，好多事。照来，把手电照一下。来，看着没有？看有没有肉啊？里面。啊？看看里面有没有肉啊？里面有，看这个咸菜袋儿，还有点纸壳子。来，我再打开它，待会儿。我给你加油，强哥。你搞得吓死人了。我离远点，强哥。它有没有什么气儿？气儿？看有没有那种一股凉气儿吗？那种什么寒气吗？它是地底下的。我下去啊。先等会儿。你先等它漏气儿，给它崩它。我买的炮嘞。崩一下吗？对呀。先崩吗？先崩了再下去。崩一下了吗？先等会儿它放气儿。这里面是啥东西啊？不知道啊。这底下能放炮吗？这底下它万一有那个沼气炸呢？对呀，先让它放气儿。应该是不是沼气？不是。它会炸吗？它有洞，它有底吗？有点。不是无底洞啊。不是，但是往那为啥边我看不见？往那边还有一轱辘。看不见啊。内侧。啥也看不见啊。看不到底啊。等会儿崩一下，你看得到底吗？让它散气儿。散气儿。这搞得好吓人呀！刚才勾个烟，刚才捣鼓两句啊，再跳。行，等会儿强哥讲两句。强哥别怕，我给你壮胆，我在这角落里给你壮胆。先抽根，我再点个。强哥还有仪式感。你搞得我都有点怕了，本来没什么的。啊，你们这边的习俗吗？我自己进的。你们地窖有说法吗？为什么你们这里？说法就是冬天存菜，这没啥说那为什么你们地窖要挖这么深呢？这种的。这里面都可以住人了。可以住。还是有气出来，你看，看到吗？真崩啊！难道还假崩啊？没有气儿，早都放过了。被你个脚踩着。哎呦，搞得我都有点怕了。掉下去了，我操！张小白，你怕就怕，你手抖什么嘛？脚抖了。那他手抖了，他明明就是怕。脚都抖了，没有事儿了。张小白紧张的要死。张小白，我发现你胆子太小了。你俩的重点就是，哎，怀念强哥。张小白，你真的在手抖，你真的在抖，你胆子这么小，谁敢跟你在这里过啊？太吓人了！哪有这么小胆子的男人啊？你不能这么说，不能诋毁我。这点就点下去了。不是，为啥你脚丫麻了？
你点完你好跑。你不信我了是吧？这点心眼都没了。对，天哪！你看张小凡真的胆子小，不是我说他啊。你别吓我呀！哎，我的妈，这啥玩意儿这么沉呢？会不会一家3口啊？能接住吗？手电筒，快！这是哇！哇塞，真的你都不怕的吗？哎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！哎，没事吧？啥事没有吧？我还行。这会儿张小白又回去了，我感觉他压根就不怕，他是故意制造这种氛围，让我不要去给他抢房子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哼，好有心机啊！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咱们喜欢小爱的记得给小爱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爱你们呢。